我靠！准备穿越，今天从广州的增城正果穿越到稻谷田啊。今天组织了大家过去烤羊。40啊，奔驰。我们小熊的牧马人。还有猛龙啊！你们那拍移动来拍？对啊，G28啊！你这个是市区的吧？新手，菜鸡。OK， 集合完毕，准备走了。OK， 来了啊！加油，加油！给油，给油，给油！走走走，不要松，踩！这不就上来了吗？哦，加油，不要停，加油！没问题。直拔上去哦，不要倒哦。别倒。不能倒。倒一丢丢没事。倒一点点可以，倒一点点。前面没动气啊，2句怎么可能上了？前面没动。上。这种是多大排量的？27的。自吸的吧？对。27的。嗯。27的爬这轮会有点吃力。抽漆的上面方向打哪里都可以，那2个沟这么深，轮胎直接陷进去。那轮胎横着打它都起不来了。那2个就上面那个都很深，那轮胎陷进去。OK， 上去了。直线跟着轮胎。街头旅行者啊！他要是上了，你们都应该没问题。耶嘿！这样停着很危险哦，等对，下。就这样，踩呀，不要松啊！你这一松很容易掉沟里啊，大哥。不要松，完了，你这一松就完了。对啊。哎，往后面倒吧，往后面倒，慢点倒，不要动方向。他这样上，我觉得上不了，你信不信？要顶外面。嗯。屁股过去了，踩死也不好。如果前面没有绞盘车的话，往那个掉下去，往后又不行，往前也不行，就完全卡死了这里。有绞盘的话还能往上拖。对。不是你用那个的话，用拖的绳可以拖上去。吊轮的话就拖不是完全拖底，吊轮子就整个底。给油，不要松啊！踩，不要松，不能松，踩着，踩，油门到底没有？没力了，又往这边打，往这边。踩，对，踩。别松。差一点点。踩，不要松，踩着，踩地板油，不要松啊！踩着，不要松。下去了。为什么你的发动机转速起不来啊？别动了，动了别人走，直走。倒一点。对，走。哇，这发动机跑下去可以哦。完了，兄弟，你完了。
弹射起步能不能搞一下？弹射，不能倒喽。有没有石头之类的？ OK， 大一点点，大一点，还可以大一点，方向就不动了，可以大一点点。好，能不能往右边打点方向？把转速升了，一下子再放。闪现踩刹车是踩转速，转速上了2000多，就流线了。啊运动模式。嗯，你那个还可以上去了，踩到又没劲了。又高温了是吧？啊，没进来。我就知道是高温了，不然它就慢慢的又稍微一直踩啊，别动啊，它又慢慢又起点力。对，上去。如果它不高温的话，上硬的没问题。就是容易高温。不过还可以吧，也对，够了。这个东西不要建议，自己喜欢就好，对不对？花自己钱买自己喜欢的东西。这玩过2、3年，有钱这就画过硬的。现在不是212出来了吗？对，212好帅哦，那个灌溉板，我都有点心动。那个212可以有10块10几万。对，兄弟们，快点要救援了，叫救援兄弟过来。要救援奔驰了，走，给油，不要松。不要把它推到边上去呢！我靠！不要推呀！推到坑里去了。入门坡啊，坦克400救援 GS8了，走。OK， 太轻松了。你慢慢给点油就行了，不用给太大。OK， 救援成功了啊，拉上去了。我操，这猎豹还可以哦，丢。现在是我们的坦克400啊，拉着 GS8 直接上 ，GS8 他就直接投降了，说上不去，要用坦克400拉着他上。这轻轻松松啊，400拉个车上这个坡 ，OK， 成功穿越下山了啊，兄弟们。下过去啊！上次现在下雨啊，看到这里好像在这里好几辆车都搞不上去。跟上，后面的跟上。打滑嘛。把它刮平了。不要怕，有个正道。你这么身高的大个屌啊，我这个不怕。你这个底盘是挺低啊，你不让多久的？我这个2018分，目前全天是OK 啊，都下来了。爽不爽？今天还行是吧？哦，等一下啊。啊？对。OK， 衣服啊下来了啊，到齐了啊，准备走了，吃羊去了啊，吃羊去了啊。OK， 走了，走了，吃肉去了。OK 啊
哎呀，今天辛苦了啊！我今天应该瘦了2斤3斤吧？来，你们后来了，喝茶呀，后来了，喝茶。哎，要不这就拌着来啊？可以可以。